大学的朋友们问好。特地到花莲用视讯北中一起远端开会，但这可不是唐凤最绝的。然后这边可以调焦距，你戴上去就好了。一上任当政委就大玩 VR， 超有梗。Many developing countries have requested that Taiwan share its advanced e-government experience， 甚至还用视讯突破中国大陆层层打压，各种噱头都直接打中年轻人胃口。外传民进党高层就看中唐凤，要他出征首都，直接抢夺柯文哲的年轻泛绿选票。那他们确实有问我说有没有什么新的人生的规划等等。那我就是说，目前就是专注在数位外交上面。不把话说死，更大方承认有被征询。毕竟要不要自推人选，绿营内部早就看出端倪。不管这里那里，民进党要拼议员的，就是不跟柯文哲同框，划清界限，甚至有人更直接。现在在街头竟然出现了一张以柯文哲一个人当主角的看板，但如果把镜头拉近一看，斗大几个字不是挺柯 P， 而是要他去台东行医，离首都远远的署名王世坚，不要来耽误我们台北的建设。10个里面，那么支持唐凤的，那应该有占半数之多。这个外面的事情，我们没有办法去干预、去参与的话，那我们就只做好我们自己该做的事情就好了。嘴巴说不在意，但柯文哲近日却私底下频频拜会绿营大佬。毕竟唐凤要不要披绿袍，似乎越来越明朗，这也让柯文哲皮不得不绷紧。3立新闻陈俊文、黄大峰、周凯台北报道。